大家好，今天咱们来聊聊一位传奇人物——股神巴菲特。我高中班主任曾说过一句话，特别有意思：好大学不在乎有没有大楼，而在乎有没有大师。这话用在投资上更是真理。能跟大师学两招，那可真是站在巨人的肩膀上往上爬。说到投资，谁能不提巴菲特呢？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把巴菲特老爷子那6条高度推崇的投资铁律好好学一学。第一条，买股票要低于它的内在价值。巴菲特说得明白，投资最核心的原则就是别赔钱。听起来简单，但怎么做到呢？他给出的答案是：如果你能以超低的价格买入一只股票，那赔钱的可能性就小多了。这里可别误会，不是让你去买那些最便宜的垃圾股，真正的智慧是用一个合理的价格买下那些真正有价值的好公司。你肯定听说过巴菲特投资可口可乐的故事吧？他在1998年底买入可口可乐的时候，市场上的市净率普遍不到2倍，而可口可乐却高达5.32倍。表面看可好像买贵了，但巴菲特看中的不是当时的价格，而是可口可乐超强的成长潜力。他相信这家公司的竞争优势、商业模式还有管理层的水平都是可持续的，所以即使那个价格在当时看来有点高，但相比可口可乐未来的内在价值来说，依然是划算的。这样的投资自然能带来丰厚回报。第二条，投资最需要的是沉着冷静的心性。你是不是也觉得没赚到钱是因为自己不够聪明？巴菲特可不这么看。他说，投资压根儿就不是拼智商，更多的是考验你的内心够不够强大，能不能保持沉着冷静。股市风云变幻，独立思考的能力比什么都重要。要是内心不够坚定，很容易就随大流，别人说什么就信什么，追涨杀跌，这可是投资的大忌啊。巴菲特的老师本杰明·格雷厄姆曾说过一句醍醐灌顶的话：就算1000个人都说你是对的，你也不一定就是对的。同样，就算1000个人都反对你，你也不见得就是错的。真正能判断你决定对错的，只有事实和你自己的深入分析。第三条，别老盯着股价看。我以前也犯过这样的错，总喜欢挑那些低价股，觉得他们已经够便宜了，再跌也跌不到哪儿去。结果呢，啪啪打脸。2019年12月，中国石油股价跌到6块人民币，跟当年38块的高点比跌了将近80%。当时不少人，包括我都以为是抄底的好机会，可谁知道2020年开始，中石油的股价硬是连跌了9个月，一直跌到4块钱。你看，股票的单价高低，其实并不能说明一家公司的好坏。路威明轩的股价400多欧元，可口可乐才$50左右，这就能说明路威明轩的生意比可口可乐好吗？显然不是，股票单价还受总股本数量影响的。比如两家公司其他条件都一样 ，A 公司发行1万股 ，B 公司发行200万股，那 A 公司股价就算$400，B 公司股价$2，能说 B 公司就更差吗？股价根本不能全面反映一个生意的优劣，更别提预测未来的涨跌趋势了。巴菲特告诫我们，投资要淡化股价，多去关注生意本身，咱们要像股东一样去思考，选择好的公司才是最重要的。所以，股价应该是你在投资时最后才需要考虑的数据，它不该是你买卖股票的决定性标准。过分关注股价只会让你忽视那些更关键的因素。当然，这套思路是建立在巴菲特长线投资策略的基础上的。第四条，务实。巴菲特的公司伯克希尔哈撒韦既不在繁华喧嚣的华尔街，也不在科技新贵云集的湾区，而是在美国中部一个名不见经传的农业城市奥马哈。说实话，很多人知道奥马哈，恐怕都是因为巴菲特被称为奥马哈的神谕。走进奥马哈，你会感受到那份淳朴。小麦就在伯克希尔大楼不远处随风摇曳，路上没有行色匆匆的金融精英，只有悠哉吃草的羊群。巴菲特说，我不用待在华盛顿，也能知道华盛顿邮报是怎么印出来的。奥马哈的消息也一样灵通，他甚至说，如果他的公司在华尔街，他可能就不会像现在这么有钱了。在奥马哈，他能得到足够的信息来做决策，而华尔街的信息过剩，反而会严重干扰分析师的冷静思考。第五条，只做看得懂的股票。巴菲特投资的股票数不胜数，但他却很少碰科技互联网公司。他坦言，论对科技公司的了解，自己可能在全球前1000名、前1万名都排得上号。他非常清楚自己的优势。面对世界上成千上万家公司，他通常会把它们分成3类：好的公司、不好的公司和很难懂的公司。好的和不好的，他花半天时间就能看出来；那些花了半天还看不懂的，他绝不会强迫自己再花半个月去研究。他不会在一个自己搞不明白的公司上浪费时间。我不是天才，巴菲特说，但我在某些领域确实比别人更聪明、更有见解。他认为，一个人最重要的就是坚守自己的优势领域，不要轻易跨界，专注才是成功的秘诀。第六条，别把投资搞复杂。是不是觉得巴菲特的这些投资铁律听起来都特别简单，没什么高深莫测的地方？没错，这就是他的智慧。很多人在投资前会做各种复杂的分析 ，K 线走势、猪肉价格、洪灾地震预警，甚至关注美国大选动态等等。就像新冠疫情期间，大家对医疗医药股的关注度突然暴增，好像生怕错过一生只有一次的发财机会。
但巴菲特说得好，如果你是个商人，不管美国是不是大选，你都一样要做生意，而股票不过是生意的一部分。投资其实没那么难，是投资者自己把它搞复杂了。人们总觉得不充分利用自己的分析技能，简直是浪费天赋。说到底，巴菲特还是在强调，选好企业才是王道。能影响股价的因素太多了，你就算是个全职股民，也不可能面面俱到。所以，抓住重点，选择好公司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这就是巴菲特的6条投资铁律，每一条最让你有共鸣呢？